下次我回来可能带我给你个惊喜，有可能是我的儿子或者闺女，我未来的。大胖小子，什么意思？这个是 是吗 ？Big fat son， 要我一个胖胖的儿子，是吧？小胖子。朋友们，2019年的时候，我带了一位90岁的老兵，第一次到北京看神奇。当时我跟他说，我要结婚的时候一定要请他来现场。哪天你走了以后，我又参加。当然，如果你来看看，我肯定会邀请你。我马上回以色列办婚礼，而爷爷因为各种原因不方便来参加，所以我决定今天到老爷爷的家里。我非常非常期待见到他，有很多的问题想问他。我们快到了。他叫露露，哎，我老婆，挺好，挺好。对，这是我们的一些西塘，是吧？是西塘，中国西塘。送给你们结婚礼物，那叫长明灯。来，太好了。你叔叔长命百岁，百年好合。夫唱夫随，早生贵子。已经抱个大胖小子。假如啊，未来几年，我和我老婆生了一个女儿或者儿子，我应该给她起什么样的中文名？光荣幸福。高光荣，搞幸福。对，还可以啊。这个礼物太棒了，我肯定会，我在我的婚礼的现场都会把这个放在门口，真的，谢谢你，谢谢儿子，谢谢，太好了。我们要不要一起再看一遍那当时的那个回忆？可以，我觉得可以看看。爷爷在家里过去的时候，他因为病没走。他发给我这个照片，是他吗？喂，不去了。这小孩是你吗？是。你好，你看都长大了，现在你很棒啊，很可爱。谢谢。为了身体健康啊。为了身体健康啊。爷爷有点像，袁隆平。有点像瘦，袁隆平不胖，我也不胖。袁隆平去年是孤了，做孤了。袁隆平对世界的贡献特大，对世界，不但对中国，对是全世界都有贡献。这个好像是我们早起去天安门。为了身体健康啊，对。